白话佛法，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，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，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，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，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，修改我们的命运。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。所以菩萨叫我们学会三不可得，就是让我们要懂得在人间一切皆属虚妄。菩萨为什么让我们要去除自己内心的意识，就是靠这个三解脱门。菩萨告诉我们啦，人到要走的时候，你知道这个世界是空的吧？你所做的一切是不是空的？你们想一想，你们现在小的时候，幼儿园、小学老师、小学的同学、中学的同学，你们碰不到的、结束的那一切，是不是空的？是的。空的之后，你是不是没有记忆了？无相了。你不会再去思维在这里边了，对不对？你想不起来的东西是不是无所作啊？是不是像没作为一样啊？你这么一想，你就脑子里干净了，你就无意识了。菩萨最怕我们有意识啊，因为脑子里有意识会残存在你的八识田中啊，你的阿赖意识会储存很多过去的痛苦的和悲伤的事情，和你自己曾经做过的很多不如理不如法的事情，它会永远的带在你的意识当中，让你在六道当中轮回不止。所以三解脱门就是空、无相、无作。所以菩萨的经典非常有哲理，就是让我们要解脱。解脱的门在哪里？叫你们要想到空、无相、无作。所以空啊、无相、无作，这个无作在佛经里边呢，曾经呢还被翻成了无愿啊，无愿。那么很多人心想，哎呀，我们学佛人不是整天要许愿吗？很多大菩萨大佛不是都有愿力吗？哎，无愿，哎，这奇怪了。学佛不是都要发愿的吗？无愿其实就是无作啊。为什么？你许过的愿也是只是一个愿，你没有去做呀。无作，你还没有做，你是真正的有如没做一样。当你这个愿力实践了，你做了，但是最高的境界，你今天实践了你的愿力，你也像没有做过一样。所以做而不做，做了像没做一样，这就是佛法的最高的境界。所以我们要抓住这三个解脱门啊，三个解脱门，把什么事情都看成啊，我们说空、无相、无作。师父来举个简单例子给你们听听。今天你在单位里马上要搞一个很大的一个庆典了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你忙啊忙啊忙啊忙了半天啊，忙了半天，最后这个庆典过了，你当时在台上啊，这个非常的荣耀啊，非常的怎么样，是不是？到最后这个事情过了呢，空了，对不对？你比方说我们曾经，我们这个传媒集团啊，有一个十周年的台庆啊，忙啊忙啊啊，在悉尼歌剧院非常好，结果呢，忙啊忙啊忙完了之后，在开车回来的路上，我们有一个主持人就说啊，忙了这么长时间就这么结束了，
这就是空啊，结束了，没了，忙完了，空了，空了之后你忘记了。你们现在再想起来几年前的这个活动，现在就是没有感觉了，没有脑子里有印象了，很少有去怀念它、想念它，无相了。你如果脑子里没这个印象，是不是无作啊？你只有偶然的你在我们的网站上看到了有些演出，你还想起来这件事情。所以菩萨就是让我们这个三个解脱门，让我们懂得什么叫空，什么叫无相，什么叫无作。那么你慢慢的就会掌握啊，掌握抓住这个三个解脱门，一切佛法道理你全明白了。所以很多人为什么不懂佛法，学了像没学一样。学了吗？没学吗？学了呀。我问你们，你们小学里现在上的课上完过了吗？上过了呀。你们学习了很多的字，你们现在还在用吗？用了。为什么在用啊？因为学过了，学到了你的内心呀。那么你现在想起来像没学过一样，因为你把小学里那些全部早就忘了。但是真的忘了吗？没忘，记在心中了，用在实践当中了啊。这就是菩萨的高深的地方，是空啊，是无相，是无作。那么后面这句话的意思呢，其实是空嘛也非空啊，是无相嘛也非无相啊，是无作嘛也并非是无作。所以这个三解脱门就是让我们懂得学会放下，要学会放下。任何世界上一切的啊法门也好，你不管学习过的什么东西，它都是空的。空的东西你用过了学过了，它这个空了之后它这个相就没了。你不着相，在心中就没有这个相，你不执着这个相，你也就忘了。就像你们年轻的时候有过很多伤心的事情或者恋爱史啊，现在不提起你肯定没这个相。所以你包括念经也是的，你不管过去学过多少的经文，学过多少的法门，学过多少的佛经，哎，诸法你都学过了，最后落得什么？为什么心经里面讲啊，诸法空相啊，一切都是空相啊。所以金刚经说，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啊。你想想看，就像电一样刷一下过去，就像露水一样太阳出来它就没了，干了啊。就像梦幻做梦一样，在做梦当中你非常的真实，有的孩子醒过来还在哭泣，还在想着梦中的那些事情，你能执着这些梦境吗？过了就没了。所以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那你应该实事求是的在看这些事情，叫应作如是观。所以我们学佛学到后来，难就是难在你怎么样让自己学到的东西变成空性，怎么样能够理解它，这个不是真正的空，不是一种玩空，而是一种有实实在在能够帮助到你又看不见的空，空的本性。所以中观正见很重要，看什么东西要中观。我看这个人，那这个人有点缺点，但是他总的来讲他品质很好，他道德不错，这叫中观正见。这个人是有点毛病，毛病来的时候很讨厌，但是他本性还很好，而且他学佛应该保留他的慧命，中观正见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见道根本质是什么？
我们能够懂得佛法的最根本的智慧就是中观的。你想想看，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如果用中观来看待一切事物，我们的心就是非常的好的态度。因为为什么？心态正常。我们对一个很讨厌的人，我们说这个人很可怜，那么大慈大悲心又出来了，对不对啊？我们对这个人做得很好，我们考虑到他也还有不足之处，希望他能够改变得更好。你是不是有一种精进力出现了吗？你什么事情把它看成中观，你不空也非有啊，对不对啊？啊，你不空，你心中虽然说这个人很好，但是你也没有把他放在心中，也没有说他完全好，所以我们说不空也非有啊，也并不是没有啊。我今天把这件事情看了，中观中道总是有的，完全把它看成有吗？它又没有啊，所以即空即有啊，好像看上去是空的，其实又好像它是有的，这就是啊，即空即有。所以得中观正见的前提是什么？一个人要想真正的得道，所以我们学佛人经常说我要得道，怎么叫得道啊？看人就是得道啊！你把这个人不要看扁了，中观正见，你这个人就是得道了。你想想看，如果大家都说这个人不好，你说这个人他也有他的优点，虽然他有缺点，你这个人是不是得道之人呐？你是不是懂得我们不管做什么事情，我们要见空性，要离相，这个见到这个空性。比方说你现在很烦恼一件事情，家里天天吵架，面临的崩溃了，那么你如果先见空性是什么意思？要讲，哎，这个世界就是这样的，夫妻之间到了最后一定会吵架的，这个是每个家庭都有的，你先见到它的空性。所以我们不要太把它当回事，一点点小事，一句话，一个眼神，一个动作，你都不要把它当成太真，那你见到它的空性了，婚姻的空性出来了吧。然后见到空的一面之后，你就变成了局外人，你就不是一个执着在婚姻争吵里面的人，你就觉得哎呀，这个婚姻都是这样的，每对夫妻都会吵架，每对夫妻都会有这种情况的，你是不是脱离了在这个事件当中所扮演的角色了？你离开了，你变成局外人了。那么你变成了局外人之后，你就可以见到这件事情的真性本性，本性是空的啊。就像别人两个孩子吵架，爸爸妈妈在边上总是说不要吵了不要吵，他很清楚两个孩子吵架嘛，总是啊有各种各样想不开的事情啊，嫉妒啦啊，烦恼啦，好，但外面不开心啦都有的。但是爸爸妈妈说哎，知道空性是什么？空性就是总归会吵的，我又没进去吵，爸爸也没去帮哥哥，妈妈也没去帮这个啊妹妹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你见性空了，已经空掉了，你脱离了这个里边，你了解了性空了，你不在其中，你就很清楚自己思维上各方面就感觉到本性是空的了。因为这件事情过一会儿就像没发生过一样，两个人又好了，一起吃饭，一起玩了，一起开心了，性空了。所以师父跟你们说，佛法界讲自性本来空，你们每一个人自己的本性本来就是空的，世界本来无一物啊，何处惹尘埃啊。人心就像一面镜子啊，你不照到那些肮脏的东西，你心中怎么会有肮脏的东西呢？学佛的第一步就是要让自己了解这个世界上的一切，我们不要把它看得太真实，我们要看到空无相无作，你这样的话
你就是第一步迈开了学佛的大道。你不单从理论上了解，你的心要离开，你就是本性看懂了，它是空的，我不在其中，我慢慢的就会理解里边的真实含义。所以吵架，当一个人卷进去之后，他不知道谁错谁对，而当你在里边吵架的时候，你肯定觉得你是对的，这就是你已经卷入了其中。所以性空就是让我们要懂得学佛怎么样能够理解啊，理解它。所以很多人呢说，哎呀，我理解了，我学佛了啊，我学得很好了啊，我都能够啊用在生活当中了，我能控制自己的脾气了。为什么到头来控制不了啊？脾气来的时候几个人能控制的？烦恼来的时候几个人能够控制的？为什么说发神经病就发神经病了？我们说学佛要解脱生死，你学佛你学了半天，你不要说解脱生死了，你今天就是腰痛了你都解决不了啊，你何况生死啊。你今天烦恼来了你都化解不了啊，你怎么样解脱你的生死啊？所以什么叫悟道，什么叫正道啊？啊，就是你整个的身心啊，完全进入这个悟性当中，进入这个佛道当中，就像一杯茶一样的呀。啊，你看看看，你白开水冲泡茶叶，啊，这个茶就有味道。啊，你只讲空话，你讲的再香再浓，白开水还是白开水呀。所以你佛法讲的再好，你不用在实践当中，你喝的还是白开水呀。你讲的再好再浓啊再香，你毕竟没有实践的。所以要证道，就是你要证实这个佛法的存在和验证这个佛法存在的根据，而使你受益，那这样你才叫真正的开悟啊。所以我们说性空是要靠验证的，懂得性空的人他有验证感啊，证得了性空你还不算完全的佛法成功。你证悟了，你说我明白了啊，佛法真的是空的呢。你看啊，当我们家里好不容易存点钱了，一生病了，哎呀全部花光了，是不是空的啊？又变成重新要打工挣钱了啊！这个时候我就感觉到这是空的了，这还不算空。你每一个理解只是你每一步对性空的啊这个起步而已。那么你性空了，还要知道为什么是空的呢？这个缘起是什么呢？什么叫性空啊？什么叫缘起啊？啊，你要了解它为什么这个世界一切都是空的，那么你就是真空。你理解了这个世界真的是空的，你放下了，就像法师一样，他知道家庭终归会没有，人一切都会失去，我要寻找一条我能够证悟的佛法的道路啊，正道。所以他明白了，他心中有妙法，他舍弃了人间的名利啊地位啊一切，所以他就妙用佛法，他能够让自己置身一个安静的环境当中，不去贪嗔痴慢疑，这样他的佛法的精进又在进一步。那么说到这里，很多人说这算成功吗？这还不算成功，要空非空，有非有，即空即有。这个话什么意思？就是你要空并不是空的。你心中要空吗？我希望要空。
但是呢又不是完全空的啊。你有非有，你心中说我有这个佛法，但是我又没有，实际上这个佛法已经进入你的阿赖耶识了，已经进入你的生活当中了，你的生活就在六波罗蜜当中啊。所以即空即有，好像空又好像有，好像有又好像空，实际上你已经运用在空性的实践当中。所以佛法的奥妙之处啊，就是让我们想通想明白，想空看得穿，非空非有啊，好像空了又好像没有。就像你们今天活在这个世界上，我们每个人都有个家，但是这个家好像有又好像没有。就像法师他们曾经有家，但是他们出家了，他们过去的家有没有？似有非有，非空非有啊，你才能真正了解到般若性空的缘起，就是真正的懂得了这个缘分本来在这个世界上就是空的。我完全明白了，我现在想通了，因为我本性理解佛法，人到最后什么都没有，一切无常，它是空性的。这个你懂得了这个道理的缘，那就叫缘起性空。今天呢跟大家讲的呢是的确呢是深了一点，但是师父尽量用啊白话再跟大家解释啊。再深的佛法也是离不开我们众生的心灵对他的悟性和理解啊。那么师父刚才跟大家讲到这里呢，也要跟大家讲我们这个空到底究竟不究竟呢？那空性你到底是空还是不空？是空到什么地方？是空到底了吗？啊，那么我们说空性绝对究竟，也就是说这个空在我们现实生活当中也好，在我们学佛当中理解的佛理也好，是究竟，就是到底的。因为这个世界一切都是空，因为佛陀佛法早就告诉我们了，成住坏空。